今天给你做个小时候都爱吃的包谷粑粑。我把黄花改剪的，到屋里自己都可以做啊。看里面空空的。回来你看，这两根黄瓜好嫩了。好了，拿过来嘛，等下我给你做凉拌黄瓜。哦，今天这包谷也嫩嘛啊。嗯。你这个嘛，你是弄人家屋里嘛有么子啊？你讲哪个都做的好，他们做的。嘿，你没吃过猪肉吗？你也见过猪跑过啊？那人家屋他们变果子鸡。或是吃啥哦？嗯。我真的还没想到。腿嘎、莫嘎、腿粑粑、节嗲嗲，上嘛了挺吃的。你让你头还没推完，我上个脑壳上。哎，喊你少推点包裹，你很多。这人都挣到100-200个包裹粑粑。这样多不好，明儿给妈还没送点钱。嘿，好家伙，这个包裹粑粑1-2天不吃完还撕扯的。打洞嘛，也撕扯的。会画好的嘛，那个金狗叶儿。好，够好的。今儿给你搞个新式凉拌黄瓜，没这么形式啊。盘酸黄瓜。白砂糖胭脂。妹，你不是还有我这酸辣子啊？耶，今儿变聪明了。辣子酸水没浪费到对的。待会儿，这么做的包粑粑哪个都做好，看里面空空的。耶，这闻着是也香哎。再配着醋黄瓜。今天这个脚头也泡的也酸了。可以。虽然是对黄瓜，
好好的，这爸爸都吃的停不下来，太好吃了。你就是弄老婆办啥子？你讲好几后，我天天给你办啊。人现在就要吃这些才好逮，太味了。逮饭都逮不下去了。这听起就像有点像癫子啊。还有哈儿落雨哈儿天气格外热。